关九海、张小白套路德云女孩。你看那边还有一个穿婚纱来的，是我刚看见，打眼吓我一跳，我以为你好飘过来的呢。你在这个古老的剧场穿个婚纱，跟谁要结婚啊？今天这是。结婚是看我来的，你多余问他这个。看我来的穿一婚纱都那犄角，你就丢下来，一会儿让南哥再问他，他就是重婚队。那一会儿轮哥要再问他一遍呢，太乱了，太乱了啊！多情可不行啊，多情自古空余恨。有一个没一个，还是你专一。抖音。